那在场呢，我们会有贴纸跟以及举牌的服务。那我们在游行的过程中呢，我们可以拿着这个举牌，在举牌的时候才比较不会这么枯燥乏味。那我们旁边有贴纸呢，我们也麻烦等一下我们游行的时候呢，可以帮我们一起发，让如果你知道这些事情。那各位爸爸妈妈，很谢谢你们带着你们的孩子来参加这一场活动，因为这个空屋的问题呢，不只是你我，或者是甚至是孩子，那他可能会。在这个地方生活很久，那吸的空气更多，那受到危害也更多。那也希望小朋友呢，爸爸妈妈带小朋友一起来重视这个问题。那么现场的路线呢，我们会从民生南路走到民生路，接到火车站，再到中。大同路再到我们的太平老街，再从太平老街呢接到中山路。好，我们现场绿巨人浩哥对我们整理，这个只是鬼灭王对，还是5点对，5点男对，然后我们的爸爸妈妈爱干净空气对，然后清新空气对哈。前面呢，我们拿着气球，还有拿着标语，我们可以把这里举高一点，更多朋友可以看得见喽。可以不要吃那人是不能选择，但是空气不能选择，我们一定要能够要求政府来积极来作为，那我们减少污染，才会让空气清新，人民才能呼吸到。我们现场即将开跑，我们能够到。是不是我们大家一起拿起我们的歌词，我们来唱我们今天的主题曲，这个海岸悲歌，刚才我们已经有先听过一遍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希望我们能够唱一遍那这首歌我们自己欢斗也讨论了很久，太阳花学运有日那个什么这个岛屿天光，岛屿天光哦，大有学友，岛屿天光，还有晚安台湾。那么我们也希望呢，我们这一次的运动呢，也有首主题曲，所以我们挑选了这首《海岸悲歌》，还有另外一首《伊奈利甘丹》。那因为时间的关系，《伊奈利甘丹》那首歌我们就不在这里边交唱，我们就来直接交唱这首《海岸悲歌》。六大诉求呢，是第一个是及时提供空气品质资讯，并全面公开上网。因为现在目前有一些空气的那个监测站的资讯呢，还在某些单位，它可能没有发布或是暗盘提出出来，直接就放在那边没有公布出来。那我们希望呢，全部一起公布出来，让大家可以知道。
现在的空气是怎样，可以马上知道这样子。那第二个呢是要求斗六市应该要管这个空气品质的监测站，让其实这边只有云林这边只有两三次而已，其实非常不够。那我们希望各地都可以有更多的监测站，那去看到我们目前所在的这个环境呢到底是如何。那第三个呢是参考欧美先进国家的做法，全面检讨目前学校空污起的实施方式。那主要呢目前我们的空污起是以英式的比较宽松的标准去制定的，那其实在美式的标准来看全部都超标了。那这样在这种情况下，学童去学校上课是不是有误导他们去呼吸到不干净空气的嫌疑？那而且另一方面，这也是一个作为环境教育的一个很好的启蒙点，让我们的学生知道说我们现在环境是怎么样，我们的空气怎么样，这是一个落实环境教育的一个很好的出发点。那第四个呢是政府区域污染来源签订，污染企业来源签订环保的协议。那在于空气不佳的期间呢，停止运作某些机台，我们并不是说要求它全部都停止，而是在空气品质不好的时候呢，能够减少一点空污的产出，那让这个空气到达一个饱和程度就好了，不要让那个空气继续循环，恶性循环下去，让这个空气无止境的附加。因为吸不是你们在吸，而是附近的那个旁边可能离你们几十里之外的人民在吸的。那再来是我们这那个什么，第五个是设置云嘉南空气总量管制区。那其实上述的五点呢，都是在治标不治本。那个什么监测品质啊，或者是看一下那个空污品质啊，都不是一个可以根本做到防治空污的方法。真正防治空污的方法是应该要实施它的总量管制，这样我们的空污到达一个饱和的，我们可以接受的饱和的程度的时候，我们就喊停，我们可以不用吸到那些更多更脏的空气。那第六个是，对斗六市居民实施全面性的健康检查和风险评估。那其实空污这个问题哦，不只是这一两天才有的，其实一直以来都很多很多了，只是在最近才被拿出来讨论跟提倡。那在这之前呢，吸了那么多废气，那一定斗六的市民或是各地的市民哦，各地的公民都有一些身体上的状况，或是身体上不健康。那做这个健康检查，可以知道说他到底是不是因为空污所造成的这些问题来发病，或者是来身体有问题的，或者是说，给公民一个福利，就是做个健康检查，然后看厘清一下到底事情的真相，或者是我们到底受到了哪些危害，这也是一个良好的方法，对。请到我们柚子馆的老板来帮我们来颁奖。这位呢，开头呢是三线，啊，后面呢是社大，究竟是三线社大哪一班呢？自己喊一下，不然怎么会有得奖的感觉呢？来，所有班已经得过了，来，三线社大斗南国乐班，来，看真是最好的。我们可以派几个人上台，来对位，好不好？哎，好，来，来帮我们讲个话。班代，国乐班的班代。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很高兴我们得第二名。今天啊，我们游姐本来就很高兴有这个机会给我们。我感觉你在哭哦。啊，老公哪回来不听？他过来哦，大家来，咱来一起来喊一下，说我们反空污，我们要新鲜空气，最喜欢这样下标语。所以大家一起喊一下好不好？好。好，我们要新鲜空气。我们要新鲜空气。加油！加油！棒！棒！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公园。谢谢公园给我们掌声。